我齐天大圣孙悟空，我会猪八戒。刚才把我那位妖大哥，麻烦你过来一下。丑人偏偏爱作怪，那你这个猴子又想干嘛？再啰嗦，拿泥巴塞你的嘴。嘿嘿啊！回来，金箍棒。笨妖。哎，悟空，他又醒了。悟空，悟空，师傅，我在这里。大师兄，怎么会这样？哎，我的元神进入他身上了吗？那就好了。悟空的元神依附在这个小妖精的身上，终于脱身了。可是他们还有别的法宝，不骗过来，怎么斗得过他们呢？想害我，叫你没好日子过。